我是江湖，今天为大家推荐一部经典的喜剧动作片《咸鱼翻身》。月黑风高夜，镇上腰缠万贯的孤寒财主家里遭了贼，盗走了一箱价值连城的珠宝。从窃贼生疏的动作来看，显然并不是一个惯偷。闻声从睡梦中惊坐而起的孤寒财主高声呼喊守卫，自己却早已吓破了胆。窃贼准备充分，来去自由。对于抠门的孤寒财主而言，钱财这东西，那是进来的欢天喜地，出去的犹如晴天霹雳。突然丢失如此巨额的财富，他郁气难消，上了火。镇上新上任的保安队长闻声上门，凶手一枝花名声在外，保安队长对他的丰功伟绩耳熟能详，劝告孤寒财主自认倒霉，就当是花钱消灾，以示安慰。而孤寒财主的小妾却进献良策，想要抓住这位劫富济贫、名声远扬的侠盗，并非难事。介绍无所事事、整日游手好闲的钮文柴与保安队长认识。为了请钮文柴出手相助，保安队长带着手下设下重重埋伏。钮文柴混迹于鱼龙混杂的商贩之间，早已练就了一身偷奸耍滑的本事。自古英雄难过美人关，钮文柴这种见钱眼开的混混，见到美人更是移不开视线，挪不动双脚，因为在他的眼中那就是白花花的银子。但这依然是保安队长的套路。钮文柴人在屋檐下，自知眼前这一劫难逃，为了得到花红，他识时务的决定戴罪立功，帮助保安队长缉拿侠盗一枝花。他故技重施，假装将妻子贱卖，换取银两进行赌博，成功将为人正义的侠盗一枝花引出，并且再次设计他盗窃了孤寒财主的珠宝。保安队长布下天罗地网，想要将侠盗一枝花一网打尽。他识破了钮文柴阴奉阳违的计划，严刑逼供，让他说出一枝花的下落。跑路的一枝花伪装前进监狱，成功救出了遭受酷刑的钮文柴。自古好事多磨，此时的钮文柴才知道眼前这个人并不是侠盗一枝花，他只不过是侠盗一枝花的仰慕者，才会如法炮制他劫富济贫的所作所为。两人同甘共苦过，于是结为莫逆之交，一起寻找真正的侠盗一枝花。经过多番打听，终于找到了蛛丝马迹，两人波斯抽检找到了偶像。但此时的侠盗一枝花早已不再是百姓口中那个意气风发的侠义之士，他生活落魄，也早已对自己失去了信心。听闻了偶像一枝花的生平事迹，两人决定帮助侠盗一枝花找回昔日的风采。他们绞尽脑汁，花钱雇帮手，经过日复一日的训练，终于让一枝花重拾信心。他们合力杀掉了孤寒财主小妾派来的杀手，而这一切也都是他的设计。多年前，他曾买凶杀死自己的丈夫，而这个凶手就是侠盗一枝花。因为有违心中正义，一枝花拒绝了任务，却不想一直被记恨至今，才有了这一连串的事情。设计诬陷一枝花为窃贼不成，反而派杀手赶尽杀绝，幸好老天有眼，才未能铸成大错。百因必有果，曾经的过错总有一天会尝到苦果。